婷柔啊，你这說什麼呢？這是，周公公。喲，到底是要當王妃的人了，連講話都不正眼瞧老奴了。邱公公就別拿我寻開心了，我正煩着呢。我跟你說呀，婷柔，這要當了王妃呀，言談舉止可一定要小心，千萬別亂了規矩。明天就是你出宮的日子了，你這一走，一時半晌的，那是見不着了。公公，我捨不得你。我呀，就是瞧不得你这可憐巴巴的小眼神兒。周公公，晴柔感謝你这麼多天對我的照顧，這是我托我朋友給你做的暖寶寶，以後您在風濕天的時候就不會那麼疼了。哎呦，我的小心肝兒啊！你說我這離了你，我可怎麼辦呢？這是。周公公。好了，你呀，甭看三王爺平日里他不苟言笑，其實啊，他是面冷心熱，對你也算是一片真情。你跟了他，想必不會受什麼委屈。公公。尹姑娘，轿子已在外等候，咱們走吧。到了新的地方生熟，讓我过來伺候小姐。我可想死你了。我也是。晴柔，先随我去见过家父家母。好的，大哥請带路。这位。走。爹娘，婷柔来了。哦。见过尹將軍、尹夫人，明你有禮了。哎呦，好漂亮的姑娘，看到你就喜歡。尹夫人誇獎了，您才是又富貴又端莊呢。好甜的嘴巴呀，王爺真是有福氣。你看，我們又多了個女兒了吧？尹將軍、尹夫人如果不嫌棄的話，那民女就叫二位爹娘如何？好。哎，太好了，真好。浩兒，你又多了個妹妹不是？大哥好。晴柔，以後有什麼事，大哥一定赴湯蹈火。大哥，這話我可記着了啊。參見王爺。尹老將軍、尹夫人，不必多禮。喲，我看晴柔一定是餓了，我下去準備點飯菜。啊，走啊！好。別走啊，別留下我一個人嘛。走吧。幹嘛？你不想看看這尹府是什麼樣嗎？雖說住不了多少時日，不過你還是要轉上一轉吧。我肯定是要看的，說不定我以後都住這兒了呢。
走哪邊啊？右边。贤姐。你为什么要娶我？你要是觉得我砸到你，你要惩罚我，那你大可以骂我、打我，那你为什么非要娶我呢？那本王倒是要问一句，你为何不愿嫁我呢？哎呀，在我们老家那边，就是谈恋爱是很容易的，但是结婚是要有前提的。首先呢，你得是四有新人，有房、有车、有款、有型什么的。不过好像你也不用担心这个問題，因為這全天下都是你家的，你既是官二代，又是富二代。哎呀，不過真可惜，誰會喜歡你這個冰塊臉啊？簡直面癱到極致了。你怎麼知道沒有女子喜歡本王啊？對，有個叫杜嫣然的，就特別喜歡你。怎麼樣，你把她娶回去啊？哎呀，好了，其實呢，找老公不一定要找有錢的，一定要找一個一心一意對你的，尊重你、理解你的，偶爾呢，再有一點點小浪漫就足夠了。算了，不說，反正你也聽不懂。本王雖聽不懂，但卻一一記下了，日後慢慢參悟便是。我走了，你在尹府安心待嫁就好。你就算要結婚，好歹也弄個求婚什麼的呀，現在弄得跟強搶民女似的。你說什麼？何謂求婚呢？哎呀，我什麼都沒說，我走了。求婚？